高兴今天有机会和大家一起来欣赏这样一场比赛。今天的比赛解说还是大家的老熟人啊，苏东和我王涛。马上为大家带来的是这场八进四的对决，对阵双方分别是中国女足和巴西女足。淘汰赛啊，总是令人兴奋的，不知道今天谁进四强，谁又会成为看客呢？可以打门了，球进了。比赛这才开始没多久啊，他们就率先取得了进球。这脚直塞球值得我们通过回放一看再看，让他在这种距离拿到机会，这已经是十拿九稳了，肯定是万无一失。比分现在变成了1-0。接下来就看他的了，传中球直接传给了门将。传给了王珊珊，横传到禁区内，这里有队友接应，他们拦截了对手的传球。巴西姑娘们把球弄丢了，张鑫这次进攻啊推进得很不错，看看接下来会怎么样。在后场把球给断了，直接攻门。这个球进了之后啊，双方继续互不相让，保持平局。好的传球手就是这样，只要一出脚就能创造威胁，哎，就像这个球一样，机会出来了，但是同时也要面对防守队员给他们的压力，这一次他们应对得非常出色，把球打进了。比分被扳平成了1-1。犯规，裁判鸣哨了。这球传进球良机啊，预判很准，挡在了射门线路上。传给了身边的队友，防守不错，在自己后场把球抢断了，得到一个边线球。对方再给他施压，领先的好机会，这球有了，被扳平之后再度取得领先。他拿到了球，很轻松地绕过了防守他的队员，起脚打门，漂亮，太漂亮了，他把自己的天赋展现得淋漓尽致。是啊，目前的比分是2-1。充分利用了场地的宽度，双妹子王双拿球。我不得不说啊，这波传球非常漂亮，自家禁区一次重要的抢断，球出了边线接外球，漂亮，在后场把球断下，绝佳的反击机会，
防守队员抢先把球破坏了，他们的反击啊胎死腹中。他还在继续盘带，同时也在观察队友的走位。他几乎就打进了本场比赛的第二个进球啊，可惜门将不同意。哎呀，他进了第一个球之后，门将肯定对他是有所防范的。传向了身边的队友，顶级的防守啊，这也能让人看的是心旷神怡啊。机会来了，球进了，分差扩大到了两个球。哦，这是一个不太应该出现的失误，防守队员需要的是稳重，在挤半方丢球那可是相当危险。比分被改写成3-1了。王霜追分的机会啊，门将的注意力非常集中，没什么问题。角球开出来到了禁区中央，有机会。这个拼抢动作应该是犯规了，但主裁示意进攻有利，比赛继续。王珊珊，这是一脚超远距离的打门，一般来说这种射门没什么机会啊。他们在落后2球的情况之下，终于组织起了一次非常有威胁的进攻。但是显然啊，幸运女神其实没看他们啊。之前的丢球可能对他们的打击有点大，球员们花了很长时间才能够调整过来。他们现在所能做的就是继续加强进攻，创造机会。是。在这个地方他们可以有很多进攻的选择。门将拿到了传中，危机解除，应该能打进吧。这球有了，他今天已经有2个球入账。在这个进球当中呢，我觉得进球之前的过程啊尤其值得称道。很少有球队像他们这样一整场都持续压迫对方的防线，不断的给压力，直到对方犯错，然后给他们一击致命。是，才刚过上半场，比分就如此悬殊。这脚铲球还是不错的。这球该有了吧？球进了，帽子戏法完成。他可以在赛后把比赛用球带回家了。他在这场比赛中已经打进了3个球啊，他为这场比赛做出了非常大的贡献。嗯，双方分差已经拉得很开了。王珊珊很轻松地过掉了对手，破门良机，球进了。再看一下进球的过程，成功地摆脱了对方的防守队员，在防守队员巨大的压力和干扰之下，他还是把球送进了对方的大门，真是好球啊。目前的比分是5-2。裁判示意补时2分钟，他们再度控球，他还在继续带球向前进攻。这个传中不太理想啊，对方球员直接拦了下来，门将已经来不及反应了，成功破坏了对方的射门意图，可以说危机解除了。场上一声哨响，上场比赛就这样结束了。经过短暂的中场休息，双方已经继续在奥林匹克球场展开下半场的争夺。后卫成功解围，双方对抗很激烈，这个球是出界了，没有急于处理啊，还在观察队友的跑位。
才说到啊，这次进攻打得漂亮，他们就把球丢了，经不起表扬啊。现在就是反击的大好机会啊。好球打门了，这是只有高水平的门将才能做出来的扑救。这个角球直接传到了禁区中央，扑出了对手的一个头球。这应该只是他的常规操作，他们还要继续罚角球，可惜了，本来是个非常不错的机会，对方的球门球。教练在场下准备换人了，王霜，他一路带球狂奔800余里啊，还行，被门将扑了一下，这球还是进了。这门将这第一下扑救已经很精彩了，这补射无能为力啊。再来看看这个球，他瞄着远门柱打了一脚，被门将扑到了，但是接下来补射门将就毫无办法。比分被改写成了5-3。边线球，近在咫尺了，精彩的扑救。角球开出来了，前点，还好他及时出现，完成了抢断。双方在拼抢中把球拼出了边界啊，界外球。张鑫，整点报时啊，比赛已经进行了整整一个小时，还剩下30分钟。突施冷箭，球进了，他们后期发力看起来有点效果，现在只差一个球了。进球的回放来了，我们再来欣赏一下他是如何突破对方的防线。射门的这一下也非常值得夸赞，对方给了他们很大的压力，他都完美的应对了，找到了机会起脚射门。两支球队为我们上演了一场进攻大战。我不得不说啊，这波传球非常漂亮啊，最终这个球权啊还是易主了。打防守队员的身后啊，很不错的尝试，又有了，他们在很短的时间内连进两球，一下子把比分扳平了。这一次和防守队员的较量中，他取得了胜利，最后这脚推射更是让人赏心悦目。这就是永不放弃的精神啊，准备反超对手。他这个过人啊，看起来是那么简单啊，后卫在关键时刻把球解围出了危险区，这脚很突然啊，这个飞身扑救绝对可以看出水平。这个球啊是奔着点球点附近去了。比赛时间20分钟倒计时开始，有机会可以试着突破。对手在前场做出了一次威胁性传球，被防守队员及时破坏了。抢断了对手的传球，来到前场了，可能有机会。
有机会打反击。这球有了吧，一次精彩的扑救。先稳一下啊，慢慢来，一脚传中给到禁区，皮球还没有出危险区啊，双方还在拼抢。球来到了前场，他们能够在这最后的时刻打破场上的平衡吗？平局的局面全要归功于门将的这次扑救啊，他们差点就在最后关头被对手超越了。这个球还是很危险，解围不到位啊，对手的射门过不了门将这一关。看起来主教练在调整战术啊，我看即将是要派上一名替补了。防守队员试图解围，可是没有成功，球还在危险区域内，球进了！这真是一场令人难以置信的大逆转啊！在这一刻，我们只会想起历史上那些伟大的逆转。角球也是非常重要的得分手段，我们来看看他们是如何利用角球得分的。接下来这脚打门更是精彩，角度加力量足，门将回点法术。就在大家以为要以平局收场的时候，终于有人站出来打破比分了。没错，这就很可能会决定比赛的胜负啊！中场哨即将吹响了，他们还没有放弃。王珊珊，杀死比赛的机会啊！好样的，这个进球提前终结了比赛的悬念。控球权又发生了变化，应该抓住这个机会快速反击。防守队员到位有些慢啊，防守好像出现了空档。这次反击啊，总体来说打得非常漂亮，虽然最后没能成功。看他们这势头，如果还有机会卷土重来，他们一定不会再次让机会从脚下溜走。是的，双方还要再战三分钟啊。追分的机会啊，幸好有门将在啊。皮球划出了一道美妙的弧线，飞向了球门前，没能威胁到球门。比赛正式结束。